大家好啊，我是 Carina。 你们是否有感受到南欧灿烂的阳光呢？三月春光明媚，风和日丽，我俩准备出来踏个青，欣赏一下葡萄牙春日的湖光山色。走。如果你问一个人葡萄牙什么最好，那得到的答案多半会是气候。这个国家北部属于温带海洋性气候，一年四季温和湿润，南部是地中海气候，一年四季阳光充足，所有的植被都会随着冬季的到来逐渐苏醒，草地变绿，植物开花，到了夏天反而是一片枯黄的景象。中午我们打算就着这宜人的湖光山色来个野餐。在这风和日丽、春光明媚的三月，在这风景优美的湖边，享受一下我自己亲自做的野餐，是一件多么惬意的事情。来吃一口我做的萨布味。我自己做的这个三明治有点寡淡，因为忘了放酱。唉，除了三明治是自己做的之外，我们还准备了烤鸡、炸鳕鱼，都是在超市里面买的，然后还切了一大盘水果。现在我来尝一下这个炸鳕鱼怎么样。炸鳕鱼，葡萄牙经典小吃，这个是到葡萄牙不得不吃的经典小吃，非常棒。欣赏着这么优美的风景，然后吃着自己做的简餐，虽然是简单的食物，但是搭配这么优美的风景，哇，也让这个食物增添了不少滋味。这就是我们在欧洲疫情很严峻的情况下非常难得的活动吧。午饭之后踏青继续，希望能在路上采到一些野菜。由于宜人的气候，这边的牛羊一年四季都可以散养在户外，羊群在丰茂的草地上悠闲地觅食和晒太阳，怪不得这样子养出的羊肉是那么的肥美。这个外形看着很像茴香哈，我们在网上查了一下，这个植物也确实产自地中海地区，味道也确实很像茴香，然后我们再回去看试一下是不是。别把我们自己给毒死了。哎呀，太老了这个。哎呦我天哪，这个有点太大个了，我这是没在中国见过这么大的茴香啊，有点怕。走，再往前面走走。这蕨菜都发芽了，没办法摘了，你看这蕨菜全部都发芽了，你看这样没法吃了，如果还没发芽的话可以吃好多了这一片。其实葡萄牙蕨菜也很常见啊，你看我们去那个新德兰那个佩拉宫，那不就是很多蕨菜吗？而且它那个好大，开成一棵树这么大了。走，我们再看一下还有没有蕨菜，再采点蕨菜回去。这蕨菜来晚了，我觉得这是回乡之路，你看这一路都是。哎，你的这份给照片呗，过来过来，再给你拍个照片，过来过来。
更多有趣海外生活视频，请关注我们的频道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